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Kai。今天想跟你们聊个事儿，一件我每天都在干，但干了很久才发现不对劲的事儿。每天下午3点，当收盘钟声响起，对大多数人来说，这一天算是干完了，但对我来说，正事儿才刚刚开始。打开系统，点开持仓列表，第一只股票切换到日线图，仔细看有没有中枢拉回，有没有 MACD 背驰，再切换到30分钟图。同样的动作再来一遍，第二只、第三只，看了10来分钟，眼睛就开始发酸了。等到第15只股票的时候，脑子已经有点飘了。最可怕的不是累，而是你会漏东西。股票越多越容易漏。问题很直接，靠人工检查不靠谱，但这事儿又必须做，每天都得做，这是我交易环节的一部分，一天都没有落下。所以我就琢磨能不能让机器来干这个活儿。当然能啊，咱们搞量化系统不就是为了这个吗？那先说说为啥要检查这些信号。我的交易体系是基于缠论的，核心思想其实很简单，价格走势是有规律的，关键节点的信号你得盯着。信号就6种 ：MACD 背驰买点，价格创新低了 ，MACD 没创新低，这是买入信号；MACD 背驰卖点，价格创新高了 ，MACD 没创新高，这是卖出信号。还有拉回买点。拉回卖点、逆反买点和逆反卖点。说实话，这些信号不是每次都准，但它们是高概率的参考，这就足够了。人工检查有3个毛病：第一，慢，30只股票得花20到30分钟；第二，容易错，累的时候容易漏看或者看错；第三，不靠谱，每次判断可能都会不一样。你看，需求很清楚，要自动化，要标准化，要能重复。好的系统应该是让人专注于决策，而不是把时间浪费在重复的劳动上。那怎么解决呢？简单说就3件事：拿数据、算信号、出结果。技术细节我就不展开了，反正最后用起来就一行命令，跑出来就是这样子的。每只股票的代码、名称、日线信号、30分钟信号一清二楚。人工检查20到30分钟，得高度集中注意力，还容易漏，结果还得自己记下来。自动扫描3到5秒，不用管，100%覆盖，结果直接给你排版好。效率提升了多少？从20分钟到3秒，大概有400倍了吧。但自动化的价值不光是省时间，更重要的是不会犯错。这个版本还只是一个基础，架构上还留了很多后续开发的空间。第一阶段手工跑，每天收盘后自己运行脚本。第二阶段接定时任务，收盘后自动跑，把结果推到钉钉或者邮件。第三阶段，从发现信号到给建议，甚至直接自动交易。第三阶段要小心，我建议先做决策建议，让人确认后再考虑自动运行。好的工具是会不断进化的，跟使用者的需求一起。有人问，有了自动化工具是不是就不需要人分析了？我的答案很明确，不是。工具是让你更专注于决策，而不是重复劳动。以前人工检查的那20分钟里面，我真正思考的时间可能只有5分钟，剩下15分钟全是在机械的点击、观察、记录。现在这15分钟机器帮我干了，我可以把更多的时间用来思考这些信号背后的市场逻辑，规划仓位管理策略，学习新的知识。工具的价值不是替代人，而是释放人。那释放出来的人应该做什么事？这就是每个交易者需要思考的问题。好了，今天就先说到这里，我是Kai，咱们下期再见。